欢迎继续收看上届关心地方的婚姻新闻。随着冬节就要到了，为着要让婚姻家父的家庭的大大细细拢会当欢喜过节，婚姻关议员黄凯甲婚姻家父重新共同合作，带着家父家庭做伙收银啊、食牛排，并邀集相关的善心单位来捐赠物资，期待透过社会爱心，让所有家庭的长辈甲囡仔拢会当平安健康，快乐迎接冬节佳节。现场的电话贵宾收到营养，准备等下要祝贺百位家父和不家庭的亲子家。除了有冬节宴，我大更加是邀请牛排业者来煎牛排给大家吃。今天筹办这个活动，我们非常感动，大家多多来拥护，多多来学习我们这种爱心的活动。阿兰哥家庭扶助中心的小朋友能够团团圆圆啊，让他们能够感受到社会对他们的温暖啊，这嘛是当作一个抛砖引玉吼，和社会各界会使了解到咱的弱势团体啊，大家拢会使尽力来协助。为着让婚姻家父和家庭的大大小小拢会当欢喜过冬节，婚姻关议员黄凯和婚姻家父中心共同合作，带着大家做伙生鱼啊、食牛排，期待透过活动来温暖所有家父和家庭的心。能够和家务中心的小朋友一起来共度这个冬至，也期盼社会大众能够多多来关怀我们的弱势团体。今天其实非常感谢黄凯议员发起这个团团圆圆那个庆冬至的活动啦。我们总共家庭有35户，大概100多个家庭亲子来参加出席。有这个机会可以吃牛排，然后搓汤圆，还有伴手礼可以带回家。然后更开心的是每户家庭回家之后，我们都还有一个1000块的权利礼券可以带回家，可以去买自己家里有需要的东西。另外，现场更加是邀集各善心单位，亲像白沙屯妈祖婚姻文化慈善协会以及在地有机农园，来捐赠衫啊和花种各等等物资，让大家是穿好少，搁食好饱。共同将捐赠穿偌领的衫，给咱县政府800几领，啊，迄种家父170件，我嘛只代表咱这信徒慈善协会对共同将妈祖来恭喜一下，谢谢。我们云轩农场的老板也赠送了有机的红龙果，让我们家庭在享用牛排完了之后回家可以吃得健康这样子。期待透过社会善心，和所有婚姻家父和家庭的长辈和囡仔，拢会当平安健康、快乐迎接冬节佳节。记者林佩莹采访报道。